喂，张野。青青，他们家蜂蜜蛋糕卖没了，要不然你换一个呗。没了呀。希望你穿着的时候会有人看到。你是在按摩还是在谣传呢？用力点儿，把你中午吃2碗饭的力气使出来。行了，去给我倒杯水吧。好的，顾先生。轻点儿。好的，顾先生。帮我剥个柚子。你自己没有手吗？要不是看在救我的份上，我才不听你说话。你刚才说什么？我说，祝顾先生您胃口倍儿棒，吃嘛嘛香。好。喂，张野。哎，青青，我到了，你什么时候过来啊1点哦，我马上过来啊。张野，你先帮我点一个蜂蜜蛋糕。好。你自己一个人在家待着吧，我跟张野出去对一下方案。不行，我有点难受，头有点晕。怎么了？不发烧啊？我是说手今天还有点疼。医生说了，你的手正在愈合呢，会疼很正常，忍忍就好了。我肚子也挺难受的。谁让你吃那么多水果的？多上几次厕所，多喝点水。顾南州，你别装了。喂，张野。青青，他们家蜂蜜蛋糕卖没了，要不然你换一个呗。没了呀。张野，我今天可能有事去不了了，我晚点再跟你说啊。顾南州。顾南州，你没事吧？你到底真的假的呀？你别吓我，顾南州。顾总。顾南州，我扶你起来啊。